为推动本澳人才发展，促进本地专业团队横向发展，金沙中国5月10日举办本地培训机构合作成果分享会，同场举行金沙中国综合度假村经理培训计划启动仪式。澳门博彩监察协调局局长陈达夫、金沙中国有限公司总裁王英伟、中联办经济部副部长朱红等嘉宾出席启动仪式。在澳门要面向世界，成为世界最好的综合度假和国际旅游的休闲中心，其实大家都还有很多事要做。而金沙中国作为澳门的一个中堅的分子，我們相信我們是責無旁貸，我們會將我們所有的精力、我們的資源都是在應用到在需要的地方。分享會展示了金沙中國與各大教育機構合作培育本地人才的成果，通過合作推出的培訓課程涵蓋各大範疇，其中与澳门大学、澳门科技大学、澳门旅游学院等本地大学合作提供的免费培训课程，至今已为超过6200名学员提供超过26000小时的培训。